规口大，食到乌鲁盖搭死。两百块落来两，两百落来两百块大机啊，这咪小机啊，才大机盖看。快点啊！没有了，卖完了，谢谢。大机盖就有人嚼送。来，来，来。我即马先画爽的尔，我还袂开始的哦。我先画趣味的就好啊，系啊。到哪要食这個？这叫红烧牛腩。你若要煮给囡仔食，我来讲，你甲加一包科学的囡仔食了了。啊，囡仔袂爱食饭的话，你若大人要食，咱来加加啥加一碗饭落去食。好，来，这啊一包内底十几块牛肉，一包麦鱼啊，白两包麦五啊六哦。你要食红烧牛腩的人家，新闻哦，你看拢知影，牛肉即马贵甲惊死啊。好，来。我全部招三个狗，要一半先我留喺当内边，吼，来，两包装起开五百，四百，全部拢啊收起来，三个人加食牛肉，上新客姓名，开两百了啊，来两百块了，红烧牛腩两百块，用我小弟两百了啊，来两百块了，两个啊，两百块，最后一个上面就系两百，卖三个，剩咧后边佫卖三个，两百，两百块红烧牛腩，这真正你好落的哦，两百块了，有啊吼，都有了哦，谢谢，嗯，那龙潭的大哥在走，你食饭。吃面啊，吃饭，哦，吃饭。来啊，坐过来，别别耍，来，你来，起来，起来。铁路排骨，烧了了啊。啊，拄啊一个龙潭的买两份，啊一个在地买两份，哦，这免钱，我无要加，这南无加遐免加，哦，南无加遐免加，这咱卖这了。应该有要食这個？我即马先画趣味的了，哦。你啥物无买无紧，我建议，这你会当买一份当去吃啊，这样。不管咱要讲伊的营养价值，不管咱讲咱要讲伊的计小，哦，不管咱要讲伊的好食，哦，来，两包给你，三包给你，四包，这买这砖头，你两单买，你一定要问个头家，头的，你这百分之百有刷无？我这百分之两百无刷，哦，这当个两桶不拉鱼桶，一包搁送你，五包拢给你，这个海藻拢无农药，上界天然的物件，三百五百全部拢啊收起来，上好食，搁食着健康，一百了，来一百块了，海藻一百块了，来一百块了啊，一百了，一百块了啊，一百块，一百块了啊，一百块，一百块了，一包两包三包四包，来五包，安尼一百了，一百块要食海藻无？来阿公，你帮我收掉一下哦，谢谢你，谢谢。你会当位个简单个烟肠啥先来？哦，是个，哦，请坐。干要食意大利面？来。恁干要食这大条个烟肠？这倒个清清白白个就好啊，切了薄薄配蒜头就好啊，好来。这一条百三两条鱼啊啦，三百五百，免要食烟肠的人加一百了。来一百块上面食烟肠，一百块了，一百块，一百块了，一百块香肠一百了，一百块了啊，一百块，谢谢。来，来，来，收起来。这个有啥物无？恁搞要食奶黄包？这奶黄包吹吹后，你啊照早顿几个啦？这拢硬哦，这机密做的。这一包十粒，外口一粒十五嘛，十粒百五嘛，啊百五加百五多，二十粒三百，唔免三百五百，吹给囡仔食，一百五十了啊，一百五奶黄包百五块了。一百五了啊，八块。谢谢。欸，我先搞着，你们有带钱出来吗？恁搞诈欺出来吗？你若无在，我当叫阮阿峰啥，我当旅游林无，你今仔诈车坐靠地啊？恁无在手举起，我先叫阿峰旅游林来，你个先旅游林，你三千块用一遍。来，你今仔找阿峰三千个人诈无价无？我叫阿峰先旅游林，我去。我你来拢唔紧张？手举啦，是怎么了啦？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代志啊？就是发生什么代志吗？新闻敢有报安怎？无啦吼，我是讲啦，我唔顶当。是又过来要食啥？咸猪肉无？披萨无？嘿，咸猪肉甲披萨。来，啊个披萨，披萨。来，我先来卖一款简单嘞。来啊，敢有人要食咸猪肉？我的咸猪肉会当让你真，让你真真的吼，伫恁家看电视，唔免配饭来当食，拢袂死咸的。全部规条拢三十八落去做的，卖互你开三百开五百，这样开两条先试食，一百五十块落，来一百五上面是啊，迄个咸猪肉百五落一百五，来吃，百五块落，来，你三百吼，来三百，百五够，人要吃看嘛，一百五，拢有啊、哦，来谢谢，来，阿公你要收起，你来看我连蛤蟆甲果冻拢买有花，好，来，来阿哥来要吃这两项的哦，恁敢有要吃意大利面无？伊这叫蟹味棒哦，啊，这叫迄个披萨。我这两个简单的先卖互恁食。你厝内烤箱的人客有哦，你用烤箱搞烘的，就是专台湾上好食的早餐啦、啊、吼、哦。这么料这么多，你们自己看。
哦，气势这么多，料这么多，哦，你给我喊我一个八十嘛，八十加八十或者百六加八十的，安尼多两百四十，咱今天家己喊了好不好？一百了，一百块了，一百块。来者，披萨一百了，一百块。等下呀，一百两两袋三袋，安尼一百了吼。来三个呀，莫搁考虑落呀吼，啊，一百，一袋算三十，玻璃杯拢食，这个披萨真好吃，一百拢有啊，披萨，都有了哦，谢谢你们，啊。你要想只要我加一个意大利面来，袂好啊，拢袂简单嘞，好啊。先卖简单，你要怎样？老外面，来这蟹味饭啊，几个人要这样炒一个大锅。老姐啊，蟹味饭要吃，免五百、三百了，好啊，三百块。一包三百，两包三百，三包三百比外口俗早三四十块，俗三四十块啊，无客在你只只徛啊久的啦。一包搁请你，安尼啦，三百了，好啦。三百个人要吃无？三百块蟹味饭，退冰来当吃，无无咩无讲，三百了，好啊。来三百块，好啊！你看人家好吃，买两份哦，这真好吃。三百块买来无？春节啊，是我搞的。哎，你讲人买袂过去试吃看嘛？咱买两包，等去吃看嘛？百五块人要吃？大家一百五哦，没买过的你买两包就好了嘛，试试看看嘛。这北朝南北就是最好吃的东西啊，小朋友的最爱嘛。百五块要吃啊？拢有啊吗？来，台下给吃吃好不好？谢谢，收掉，谢谢哈，来。你吃啥？家己讲哦。东西很多啦吼，物件讲真的，我的商品上济啊，这个你想袂到吼。来，这意大利面啊，这白酱诶，这番茄，一人加三包。你吃上我，我等下甲你问你要啥物口味。白酱、番茄还有青酱，三百、五百面，先加钱先赢，一百落来一百块，一百块上面吃，迄个意大利面一百块，一百上面吃一百块落，一百块人要吃意大利面哦，一百落。意大利面一百块了，帅哥你要什么？你要什么口味？青酱、白酱、番茄。白酱、白酱加青酱。白酱加青酱来，看嘞，一百了。来四个啊！来，拿钱的要什么口味？妹妹你要什么口味？番茄、白酱还有青酱，还是要综合？番茄来，番茄上好吃，是吧？一千张啊，好，你不用张。好啊，来啊，青酱 OK。来杯啥物口味来讲？青酱、白酱、番茄。一个青酱，一个白酱。一个青酱。一个白酱，再一个，再一个白酱，白酱再一个，来一包了，可以。那个两杯啥物酱？番茄，白酱。两个番茄，两个番茄，一个白酱。番茄，番茄，番茄。好一个啥物口味？综合来。那个两杯过来无？阿姨，你要啥物口味？两个白酱，一个青酱。两个白酱，一个青酱。安尼拢有啊，有啊，要收啊。来，谢谢你们。来，阿翁，请讲。给我十二块高吧。来，这个高吧，一样都不能少呢。你搞要吃葱抓饼无？葱抓饼，我讲要吃。伊这葱抓饼，当然这内底一包贝蝶，这两个真正的综合起来哦，哦，煎一煎就好吃。这一包贝蝶啊，一包卖讲，我你开三百，开五百，四个人给一包，上面吃一百块葱抓饼。这做早餐上好吃，一百块了，一百块。大家，一百块了，这好吃哦，美女是真的好吃哦。一百块要吃葱抓饼无？有啊吼，来谢谢，来你也收起来。来，我也想我要卖恁啥物哦。哇，今仔有炸哦，杨叔，你甲看这货有济嘛？这这边啊卖，啊无你揢一箱迄个较好的一箱，先给人家送去。你知影对箱吗？较贵的一箱哦。啊，所以你边看要揢啥物起来？虾哦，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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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去咱阿边看卖啊。什么都可以卖，什么都不奇怪啊，好不好？啥物拢会当卖啊，哈，来，我来甲你卖一个鸡，甲接起来，伊搬到过来，给遐贵个先啊，我紧啊，先给人家送去啦。你无人家送，人家都无爱给鸡个啦，你有法度伊啊？来来来来，唔是这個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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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来来，来，再试下结束。这你卖搞好，卖搞买鸡啊，好。来，这样，这里在讲真正的嘛，顶级花枝虾酥，那都有飞机甲虾啊，哦，飞机甲虾啊，甲迄个鱼酱，这等于咱甲真正季节了嘛，这只啊季啊赚到百五啦，啊算百五加百五啊，这两啊多二十粒黄金虾酥，三百五百六面，我只样搁只啊给你，三十粒的迄个黄金虾酥，先客钱的先赢两百了，今仔搞到先客两百的人客，我只啊无爱别搁送你四包拢我你好不好？一个出手了啊，两百了。来两百块黄金虾酥，两百块了啊，两百块了，来谢谢。阿翁，你帮我收起来好不好？收起来。来，来者，来者，别来啊，来，收钱，你先去收钱。
两百了，这一百五十也袂用吃，讲真的，我也没办法了呢。哦，哎呀，这一百五十袂用吃，我嘛是爱收起来，好，我袂用咯。哦，哎呀，但遐嘛要来，大哥嘛要来，好，谢谢你，大哥谢谢你哦。刚刚到要食虾啊，要食啥无？要食白虾，要食草的，老讲哦，来，两百了。我甲各位帅哥美女介绍一下，这黄金虾酥真正足好食。你若无买过，人家你会惊，人家你卖烦恼。哦，咱袂给垃圾物件恁食啦，一包你试食看卖，一包你试食看卖，一百块就好了。一包恁食看卖，你要一百两百，一百来三个。我三个。一个你啊，最后一个一包阿毛没有了，最后两盒一百块，底下吃掉。最后这两盒一包，到咱们倒销销，一百块就好了。来，要不要？要先啊，先开下手啊。这鱼也臭啊！哎，恁敢有要食鳕鱼无？到人知咱台湾食啥物鳕鱼？即咱台湾人咧食个鳕鱼，即叫啥物鳕鱼？即叫扁鳕哦，格陵兰的扁鳕哦，什么就是什么，我们绝对不骗人。来，用虾底啊！哦，写在上面指自己看啊，外面盖起来是啥？你家己看了啊，这青葱上个的大皮啊，即个是咱台湾人菜市啊咧切十大甲大拢切济，即叫正扁鳕。虾米无多干，大埔铁板烧，大家拢知道大埔铁板烧啊！一个套餐两三百块就是拢有这落去吃嘞，这正必须。来，没有不？你要吃蒜泥的人家，我免开五百，开四百，想要吃三百，上面吃。三百块上面吃三百，好，还免客，还拢坐定啊。三百块，人要吃鳕鱼的三百块，这细地，这细地用意是要创啊？就是讲，是啊，咱要卖细地甲大地。你看我大地是讲差几箱，因为有的人真正就是少人，吼，伊厝可能两个、三个囡仔，爱是吼国小生，啊，你大地有当时啊揣一地揣两地，食袂了。啊，啥物鱼啊、猪肉、鸡肉拢同款，过重的物件拢啊无好食。啊，这个物件适合你一顿食食，简单。